把10吨水泥灌入蚂蚁巢穴会得到什么？北美洲的昆虫学家就是将10吨水泥灌入了存在20多年、深度达8米的蚁穴。1个月后，水泥彻底凝固。昆虫学家挖掘时发现，这个地下王国精密程度不输于人类世界。蚂蚁有自成熟的都市系统、真菌种植园和垃圾处理坑，甚至还有自己的育婴室，能在地下恒温到30°C的保育区。整个结构占地50平，深度达到了人类2层别墅。蚂蚁将地下近40吨土壤用了数亿次搬运到地表，每次搬运的工作量大概是120斤的米，负重480斤，走1公里。